身材见称，出道后靠肉感走红写真界的日本女星小崎爱。六日下午现身在首尔 COEX 内举办的2017首尔动漫展，个头娇小的她今天以一套蓝色短洋装出席，不仅有着甜美的外表，也因为傲人的双峰让人夸赞小崎爱是标准的童颜巨乳，天使脸孔魔鬼身材让台下男粉丝们热烈的欢呼叫好。